请收看慧律法师佛学讲座。说我们呢，嘴巴要谈一谈说我要念佛要持戒，可是临命中却贪念娑婆世界，放下的功夫不够，不求出世的三根，为了这个家，为了儿女，却反过来执着。哎，平常不感觉执着，很执着自己的儿女，平常也不感觉自己执着自己的财产，平常都没感觉，等到快死的时候，哇，我的财产那么多，还没分配好，叫你硬瞪眼睛，你又不要，嗯，叫你一分钱，你说有一天我再来硬瞪，哎，招了一个高，怎么讲都不听，哎，就说糟糕了，现在临命中了。财产放不下了，哦，我那儿还有这么多的财产，那怎么办？凉拌了怎么办呢、啊？等着别人用吗？是不是？以致临命中贪生怕死，接下来更可怕。不但贪生怕死，还去问这个灵体附身的、跳大神的、鬼神能讲话的，因为佛不会讲话。到临命中的时候手忙脚乱的开始去问神，跳大神的灵体附身的，花多少钱都没关系。台湾有一个很有钱慧老师，花多少钱都没关系。我说这个临命中花多少钱没关系就能救活一个人啊，死神降临的时候你再多的财产我有办法吗？这没，当然没办法呀。我有办法吗？这慧王是花多少钱我都没关系啊。慧王生的根本就不要花钱，对不对？不会王生花再多钱也没办法了。这里是道场不是商场啊，这里是道场啊，不是商场，不是在做生意的。道场是修道断烦恼了生死的呀，这里不是做生意的呀，你要弄清楚啊，佛法是心法。好、哦、啊，好了，以至于临命中贪生怕死，台湾也是这样子。你说有一个爸爸往生，哎，爸爸往生，这报纸登的，这爸爸往生了、啊。啊、不晓得怎么签怎么签，签签掉一个敛财骗色的，然后我们就讲说，你爸爸现在在地狱受苦，地狱受苦下有佛，你要布施多少钱？哇，这个恶话不说，把钱拿出来布施。现在他这样还不能解决问题啊，不能解决，那要怎么解决？要阴阳啊，阴跟阳合合啊，你家的姑娘啊要跟我配合一下，可以超度你爸爸。什么？我要做那种事情？可是你这个姑娘因为很孝顺，一直哭着要爸爸，可是他没关系，我的牺牲这个色身只要能救爸爸都没关系，你要做什么也没什么关系，他就为了救爸爸就跟他睡觉，这报纸登的，这是很可怕的。诸位，我告诉你，如来的正法很简单分辨，一，他不要你的钱，第二，他一定烟酒女色他一定不会碰，对不对？你说，哎，师父，我供养，开什么玩笑？这个怎么能叫做供养啊？这不可以这么做。真正的正法很容易分辨的，一个大修行人不碰这种东西，财色酒气，他不会要你的身体，他也根本就不需要你的钱，他只想救你，他只想救你。所以这一关很重要。什么灵体附身的来，什么跳大神的来，这善恶很容易分辨的，很容易分辨的。